高美湿地很漂亮，很多人想要去那边拍摄，但是要小心不可以。七号才因为有大学生违规到里面去拍片，结果遭到了取缔重罚。现在又有一对准新人也是擅闯禁区，在里面拍婚纱，路过的民众看不下去，主动搜证报警。夕阳余晖在湿地上反射出波光嶙峋，一旁还有十多支风力发电机当作背景。新娘一身婚纱，斜躺在白色钢琴上。这个场景的确浪漫，但铝梯、钢琴外加一堆人赤脚重踩，湿地上的招潮蟹大难当头，逃之夭夭。这一幕幕都被旁人拍下，报警举发。为了要出风头而已嘛，对不对？那他们有一些拍婚纱的啊，他们觉得他们这样子是很酷，怎么样怎么样啊，标新立异啊。这对准新人从新竹南下拍婚纱，在湿地上停留30分钟之后离去，随后就接过警方电话。到案后，摄影师喊冤：湿地那边我们有看到很多人在那边拍摄，然后呢，我们就从那个地方下去，然后我们有看了一下告示牌，它其实并没有说禁止人家进去拍摄。但这阵子高美湿地屡传开罚的重大事件，还都要上大荧幕，想再用不知者无罪的借口，警察绝不采信。可能是我们信徒才华太轻了，每天都在高美湿地，顺便加强宣导高美湿地警务是保卫区，不要进入。告示牌写得清清楚楚，民众仍旧明知故犯，难怪连当地居民都火大，要求政府祭出铁腕。你会觉得是告示牌告示得不清楚，还是说民众明知故犯？故意要唱反调，我看通通有，或许好像宣导也比较不足一点。高美湿地是开放空间，主管机关没有权责封闭，但违规接二连三，除了消极开罚，面对国家级的保护区，一天到晚被破坏，是应该要有积极作为。《民事新闻》乔祖玉、赖正坤、叶新凯，台中新竹报道。